热情似火的夏天，大嘴开着小车来到充满大自然气息的秀水庄园，寻找绿色的纯天然美食。理查黑猪、狼牙鸡、沂蒙黑山羊、鹧鸪，在这青山绿水间，大厨为我们带来农家原生态的健康美食。今天是一档特别的节目，因为我们来到了美丽的秀水庄园。沂蒙黑山羊的里脊肉，即使不上浆也能吃到细腻滑嫩的口感，再与香菜一起爆炒出羊肉的鲜嫩和香菜的香气。大块大块的腱子肉加入酱料后慢火烧制入味，送上大快朵颐的快感。有时候你在家里面这个厨房的密闭空间里面做菜是一种心情，但你出来之后做菜，你就会觉得好像吃的这个东西真的就是从刚才我们这个地里面跑的那个羊身上割下来的，然后那种美味。在大自然中享受大自然带给我们的天然，更多精彩尽在健康新时代。走进健康新时代，快乐生活吃出来。没错，你现在正在收看的就是每天带给你好味道及很多养生知识的健康新时代。我是大嘴，今天是一档特别的节目，因为我们来到了美丽的秀水庄园。说这美丽呀、一点都不假，因为大家能够看到我们的身后是美丽的芦苇丛，而且周边呢有很多的绿树。那么在大嘴右手边的这位是大家都熟悉的高大厨，首先用掌声欢迎你，高大厨。大家好。来到了秀水庄园，今天中午呢有人为我们准备了丰盛的材料，不过他没给我们做熟，因为有高大厨在，他担心做的菜呢我们不喜欢吃，不过我们还是要把他请到节目中跟大家聊一聊关于这秀水庄园里面多少的秘密。首先欢迎我们的陈经理，欢迎你。大家好。今天我们陈总给大家准备好的这是羊肉，对，很特别的羊。我们一般啊，在这个平时的餐桌中吃的羊呢，咱北方地区啊吃的都是属于是那种普通的羊，是吧？现在大多数都是这个专门的肉羊。专门的肉羊，但咱这个羊，据说它的名字就特别，叫什么？叫沂蒙黑山羊。又叫小狗羊，据说肉质相当细嫩。那高大厨打算用我们今天的羊肉做什么呢？我们做一个原爆羊肉。原爆羊肉，好嘞，来。这道菜听起来有点像什么？有点像，就是算是西北菜吗？就是我应该和我们这边鲁菜有点像，鲁菜中的风格。好，来，咱第一步应该给他先改个刀。好嘞，那我们把羊肉呢，来，咱换换位置。好，大家看到今天我们来到这边呢，这边有青山，然后有绿水，关键是呢能够让我们看到城市中看不到的那么多的绿色。当然我们也觉得这羊在这儿长大肯定有点不一样的地方，是不是？对，因为像沂蒙黑山羊这种羊属于咱们这个山东省的这个自己的这个良种，对，可能咱们老祖宗以前就是放吃这种羊，就这种羊，老祖宗那时候呢还没有什么现在这种啊饲养的一些工业的这种饲料，对，包括说也没有现在啊这种，比如说这个圈呢、就养出那么多来的技术，对对对，原始的就像是这样的一个菜地一样，那羊呢就在这边跑，然后呢它吃着天然的一些植物，最后茁壮成长起来之后肉会不一样，对，对吧？当时的说法是喝山泉水，喝山泉水，吃百草。吃百草就是各种各样的草，对，那也是听着音乐，因为有耳边，你看能听到鸟叫声，包括这边还会经常飞过来一些燕子的那种叫，还有蝉鸣啊，还有蝉鸣，晚上会有蝉鸣，现在就有，芦苇丛里面就有，能只会白天有蝉鸣，白天晚上就没有，晚上是虫鸣，晚上是虫子，很原始的一种状态。好，这边大厨呢，你要把它片成片是吧？对，然后我给它切丝儿，切丝儿，你要把它切成细丝吗？这是，要的，这个丝儿呢要给它细一点才好，细一点。我在家里面做羊肉啊，一般我们吃的那个，比如说自然羊肉片啊，会把它片的都很薄。羊肉是不是，如果说我们做这种类似于炒菜或者说这种爆锅菜的话，都比较适合把它改刀改的细一点？对，要不要？像咱在家，如果说咱们这个刀工，如果说，我这刀工还稍微差一点，差一点怎么办呢？我们就去买来那个超市羊肉卷，羊肉卷，拿回来。给它焯一下水，然后给它炒一下，就是可惜的是，你家里买的羊肉卷啊，那个都是哪种？就是养出来的，对，肉羊，不是说现在我们吃的这种黑山羊。那今天我们既然说呀，这个羊它改刀很重要，那其实如果说想做这道菜的话，羊的肉质是不是也有一定要求？那必须啊，那我们选用这个黑山羊呢，它这个肉质呢非常的细嫩，那我们选择这个肉呢，也是它。这个黑山羊身上最嫩的这一块，那是里脊吗？就是里脊肉。里脊肉，对，然后呢，它在炒出来的时候呢，才会软嫩。
哎，就是，那我倒觉得，如果大家在家里面做的话呢，你如果说买不到黑山羊的话，那么用家里的肉羊也要用里脊的位置。如果说能够来到秀水庄园这边订这么一个黑山羊的肉的里脊的话呢，就最好了，是吧？是。哎，这边大厨一点点都给它切好了。那接下来我们要怎么做呢，大厨？来，我们先给它焯一下水。焯水。哎，来一点胡萝卜，给它搭配颜色。那其实这边我们在准备焯水的时候呢，我还真是对这个黑山羊很感兴趣啊，因为我在想说，它如果在这么一个环境下长大的话，那它吃什么，以及它平时的一个活动项目，一定是跟别的羊不太一样。黑山羊这种羊呢，就是说它的原始性还是比较强。原始性啊，它的攀岩山羊嘛。你指的是它这些坑坑洼洼，它每天都是在这样锻炼。啊，对，你刚才看了，就是说咱们羊舍边上都有矮墙，就是好多羊整天就在墙上站着。他在墙上站着，啊、站着那他不会摔下来吗？不会，不会，就是攀岩的能力就比较强了。所以我觉得走钢丝都可以，走钢丝都可以，嗯，这个可以训练。没准有一天啊，在这边举办个什么这个马戏的表演，就有这个山羊、黑山羊在上面走。那他吃什么平时？吃的跟肉羊不一样。一般每天早晚各有两次吧，早晚两次，放出来，然后沿着这个湖边，就这片湖，哎，巡逻一圈。哎呦。就是说他到处采食物，但是得经过自己的努力，看着什么吃什么，看着什么草就吃什么，所以说吃白草长大的黑山羊。对，那万一要是吃到一些药材，岂不是就不作用了？他会自己挑，自己挑，他会自己挑啊！而且我们发现这些羊特别刁啊，专门吃那些最嫩的。明白了，就是这些羊都是喜羊羊，都是有聪明智慧型。轻易的普通的草人家不乐意吃，是不是？好了，这边呢，大厨已经将我们这个肉丝啊放进去焯水了。大厨，你看到这边我们呢，这个肉直接焯好水之后，那它这个肉要焯到全熟，还是说只是过一下水？哎，咱这个肉呢比较细嫩啊，连上浆的这个步骤我们都可以给它省略，都可以省略啊。那我们给它焯好水以后呢，我们就可以开始来炒了。哎，那好，焯好水就直接能炒了，连上浆都不需要。那大厨告诉我们是快炒菜，所以说之前你的锅一定要热，然后加点这是凉油，哎，然后我们把葱姜呢入锅给它煸一下。好，今天你要用到大量的香菜是不是？对。OK， 这样直接就把香菜段放进去，我们要开始把大量的这种用火来爆它是不是？对。香菜为什么要用这么多？这样子的话，会不会把羊肉它能出味儿，然后能把那个羊肉的这个膻味儿给它压一压？嗯嗯。好，这边给它爆香。我觉得香菜这样一爆香之后呢，我们直接熟了之后吃这个香菜都特别好吃。好，然后呢，我们把焯好的这个羊肉呢，给它放到锅里。好，羊肉放里面去。这时候你要加点这是料酒了。料酒。哎。这是一道快炒菜，所以说你的火要猛了。然后呢，少来给它来一滴醋，醋来一点 ，OK。盐呢？来一点盐，好，这是糖，再来一点。这是要翻吗？要是不是大火来猛翻那种感觉？那在这里呢，就给它翻炒一下就行。哎，可以爆炒，关键火力要猛。然后你呢，要先把这个香菜啊，给它先煸出香味儿。那这道菜我在家里面要做的话，如果说。想就是说刀工切的细一点，自己做不到的话，可以买那个羊肉的爆卷。好，临出锅以前呢，咱们这个羊肉呢，再加一些胡椒粉。好，然后呢，它能有效的。